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三。我们看过储物箱，不能像那种，不能这样吗？你们大概都知道储物箱可以变大型储物箱，那你们看过不行变大型储物箱吗？你知道靠着边边走，但是还是你会发现还是可以，但是有一个很奇怪，你只要蹲着会变超级慢。就会这样，但是呢，你还有一种方法，这样用蹲着就不行。其实还有一种方法，这样也行，这样，这样，只能从你的方向，很奇怪，对不对？那我这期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哦，拜拜。